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咳嗽、呼吸道问题引起的婴儿肿痛、咳嗽问题。两个地方跟着我说做，我怎么说你怎么说做，我怎么揉你怎么揉，一边看视频一边跟着我去操作。看完以后觉得这个视频有用的话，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首先我们手这样弯曲，这个地方手腕窝这个尺词血是我们治疗咳嗽婴儿问题的。这手弯曲这里有个筋，有个大筋，我们用手指往外推，这样来回推动，往外推，往大拇指方向这边外边往外推5-6分钟一次，这样推完这边，这只手也是一样的这只手弯曲，这样弯曲，一手这样压住这个尺词血，这里有个大筋，往外推压住。有的人呢，他牙齿有酸胀感有的人呢，他牙齿会有点痛所以往外推，也推个5-6分钟，这对我们的感冒、咳嗽、干咳、咳嗽、会婴儿肿痛有帮助。还有推完这里以后，还要再生我们这个有这个大拇指这边往大拇指这个方向这边移植到这里这里总共是这里有一个筋下面有一个筋，我们去推这大拇指就是这外侧这外侧这个筋是管我们肺经上的问题也就是摄入肺一类的问题。我们就这样从这个我们的骨头下面进行这样敲，这样往外敲，从上这样敲个5-6分钟，这样一定要从上面从骨头下面这里敲，疏通我们肺经上的经络。这边也是一样的，从这个骨头下面这里敲往外这样敲着我们大拇指方向，也是5-6分钟。这个方法是起着这个增强人的抵抗力、自愈力，也就是对我们的咳嗽还有婴儿肿痛肺部一类的问题有很大的帮助。但这个不一定说你有这个肺上一类的问题帮你完全治愈，这就是增强你的人体的抵抗力如果你肺部问题很严重的话，那我们用这种方法调理是很难是很难的。它的轻度的咳嗽和肺部轻度的问题，用这种方法能够帮你调理。如果很严重的话，
那么用这种方法就很难很困难，这种方法也帮助过我身边的很多朋友，他们有轻度的这个咳嗽啊或硬核肿痛啊，都可以用这种方法进行缓解。但有的人用这种方法，他能够解决，但有的人用这种方法呢，他就不能解决，是不是？我们呢，不管你严重的也好，只要你用这种方法，都能缓解你肺上一类的问题。今天我把我这个实践经验呢，就分享给你们，让你们少走弯路，有利于健康。